是母亲节，我祝我妈妈节日快乐，妈妈我爱你。今天是母亲节，我祝我的妈妈身体健康，越长越漂亮。今天是母亲节，我祝我的妈妈永远今天是母亲节，我祝我的妈妈更加漂亮，节日快乐，希望她以后工作轻松一点。今天是母亲节，我祝我的妈妈永远年轻，母亲节快乐，还有就是希望她以后越来越漂亮。你要不要说那个三个字什么？哪三个字？妈妈我、妈妈我爱你。Hello， 今天是母亲节了，妈妈祝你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，我爱你。今天是母亲节，我祝我的妈妈身体健康，长命百岁，工作顺利。我想跟妈妈说，我爱你。